悬崖之畔伫立着一座坚固小巧的石屋庇护所，抬眼间便是澄澈湖泊与万丈山色，视野开阔之极。历经岁月洗礼的石屋外表古朴沧桑，看似简陋破败，里面却温馨雅致，暖意融融。每逢冬日大雪纷飞，寒风呼啸肆虐山野，这间石屋便是最安稳的避风港，让人远离风雪喧嚣，坐拥独属于自己的松弛隐居时光。今年的初雪悄然降临这片山野，漫天飞雪温柔附近山林，为整片天地蒙上一层纯白滤镜。山野独居者阿尔坦从容开启了惬意的冬日山居日常。他熟练引燃屋内壁炉，跳动的火苗迅速驱散阴冷，融融暖意快速铺满整间小屋，轻松隔绝屋外的刺骨严寒。这座治愈感满满的悬崖石屋是埃尔坦去年在这里修复建造的秘密基地。石屋是他父亲以前放牧的临时休息处，他来到这里时小屋破败不堪，他耗费整整2个月的时间，亲手修缮改造翻新，一点点修补墙体规整空间，最后再布置内饰，让破败荒废的古老石屋重焕新生，成为风雪之中最治愈的山野居所。石屋虽小，这方天地的景致却一绝。透过狭小的窗口向外眺望，幽静湖面澄澈透亮，四周雪山巍峨连绵，湖山相映，雪景如画，沉浸式的山林静谧风光，独享隐士般的独居惬意。屋外凛冽荒芜，风雪肆虐，屋内温暖治愈，烟火温柔，极致的冷暖反差，让简单的山居生活令人身心愉快。随着气温持续走低，深山寒意愈发刺骨。为了安稳度过漫长雪夜，埃尔坦开始准备囤积干柴，充足的燃料才能支撑壁炉整夜恒温供暖，稳稳守住小屋的温暖与安稳。闲暇时分，他静静伫立雪地，沉浸式欣赏漫天飞雪的山野盛景，独享远离人潮的静谧与安然。暮色渐沉，夜幕悄然笼罩雪山，到了烹制暖心晚餐的时刻。埃尔坦取出烤盘，架在炙热的壁炉上预热，烧热后就可以铺上鲜肉，肉质预热，滋滋作响，油脂缓缓溢出，浓郁肉香瞬间弥漫全屋。烤肉的间隙，他顺手备好新鲜配菜，荤素搭配，营养均衡。屋外风雪飘摇，寒风嘶吼，整片山林清冷萧瑟，屋内炉火摇曳，温暖如春。烤肉鲜香萦绕鼻尖，烟火温柔治愈人心。一顿热气腾腾的炭火烤肉，足以消解所有寒意与疲惫。酒足饭饱过后，围坐在温暖的壁炉旁，泡上一杯醇香热茶，拌烤几颗软糯栗子，在温柔火光中放空身心，舒缓思绪。远离城市喧嚣，藏身悬崖石屋，看初雪覆山，观湖山暮色，围炉烤肉，煮茶闲坐，没有纷扰琐事，只有风雪烟火与温柔独处时光。这般松弛治愈、悠然自得的山野隐居生活，大概就是无数人心中最向往的理想生活。